这所高二课堂上小考，坐在第一排第一个位置的男同学大声猛咳，14秒钟的时间就咳了7下，等于每2秒咳1下。学生用手机拍下，在其他课堂上，他也是一直咳嗽。虽然其他同学看似都专注在自己的考卷上，但事实上，长久以来，他们已经因为这不止的咳嗽声承受庞大压力。长期的这种噪音的影响，我们其实压力都还蛮大。有的时候就是我们在上课啦、考试，甚至段考、考英听的那些时候，就是都会被他干扰到。同学抱怨和这名男同学从今年7月暑期辅导同班后，长达4、5个月，无论是上课、考试还是午休时间，都能听到他大声猛咳，而且常没戴口罩。老师也因为咳嗽声被打断教课。即使询问过后，男学生的家长说只是过敏，但大家都觉得上课情况已经被严重影响，希望男学生请假把咳嗽症状治疗好再回来上课。但对方家长却认为并非传染病，没有请假必要，甚至觉得被全班同学霸凌。而他们双方的共识现在是，孩子有先请1个多礼拜，在做深入的检查。咳嗽家长低调不受访，强调孩子是严重过敏性鼻炎才会忍不住咳嗽，并没有传染性。而依规定没有传染性疾病，校方也无法强制隔离学生。经过多次沟通后，由家长会出面，咳嗽学生的家长才同意从12月8日开始请假，预计周一返校上课。若男学生还是咳嗽不止，校方也会给他独立教室上课，维护所有学生的上课权益。TVBS 新闻艾昭贤、杜云杰高雄报道。